最贵啊！哦，我们养谁？哦，哎，啊，今天都安尼啊。生技公司四死凶嫌李宏渊，数日在养生会馆遭大批警力围捕。有当时参与攻坚的员警心有余悸透露，好在李宏渊没有选择火拼，因为李宏渊当时在天花板夹层，这个高度对他相当有利。制高点上面一定是对我们同事非常不利、啊、李宏渊有火力，连远景都害怕，而他行刑是轰头，心狠手辣，被视为职业级杀手。有地方人士就透露，这恐怕跟李宏渊常上山打猎有关，不管山猪还是飞鼠都是李宏渊长时间打猎的目标，他因此练就枪法。李宏渊也再被挖出一桩职场报复事件。据传，他曾在工程行工作时霸占主管车位，被斥责后，索性将主管的车子砸烂，相当残暴。那个子弹的震动，其实那个非常严重的，鬼龙虎爪，应该也是最近这两三个月里面的记忆会消失。重伤的生技老总病况没有太大的进步，法医高大成研判，他清醒后可能会暂时失去枪击当下的记忆。此外，高大成也自曝，他在连日发表意见后，收到了道上人士的警告。你讲意思来讲哦，你要咧讲遐济啦哦，啊你也不能指挥人家啦，你也不指挥钱啦。康健生技公司命案，有死者家属招魂寡龟15次才成功，是有冤屈吗？民俗专家廖大义有一套见解。非常禁忌的啦，小门离了边才对。廖大乙认为，台湾的枪声已经比鞭炮声多，家属招魂会一度寡不归，恐怕也是想警惕，治安已亮起红灯。记者曾伟翔、刘元斌、王世涵，南投、台中采访报道。